我控制期货市场，引发麻大国危机爆发，大夏态度强硬的谈判。马努斯先生不好了，我国期货市场发生了剧烈动荡，是不是三金又不要命的做空了？不是的，很多期货涨得离谱，但是有很多却跌得吓人。总之两极分化非常严重。期货这东西玩的是供需关系，你做多，我拼命补货；你做空，我拼命放货就是了。我还就不信了，他一个人能斗得过一个国家的库存？三金疯了吗？一个人敢去硬刚一个国家的期货市场？期货玩的是供需，玩大的期货必须有货做支撑。马大国一整个国家的货得有多少啊？是啊，股市这一步走得多妙啊！怎么突然来了一手臭棋？人们都很不理解三金的操作，金融专家们也都发表了自己的看法。这动荡未免也太大了。马大国上市的50个品种里，有一半暴跌50%，一半价格涨了1倍还多。期货不是股票，光砸钱那是会血本无归的。三金太自信了，自信到已经狂妄的地步了。1万亿的资金加满杠杆，只要有10%的指数亏损，那就要爆仓的。搞不明白他在做什么。很快，马大国紧急发布了数条公告。我国期货市场的石油、粮食品类、矿产、黄金等价格涨幅过高，不利于市场健康发展。现开放库存，调用全部库存来降温此类型期货。国产大豆、铁矿石、棉花等跌幅过大，现进行官方收购行为。此类期货价格均按国际期货市场均价多1成进行收购。一天后，三金爆仓损失高达2万亿，期货之战以马大国完胜告终。我说了，三金这步棋走得太臭了，毕竟才30岁出头，在金融界只能算是毛头小子。呵呵，有生之年能看到这样一出人间喜剧，也挺有意思的。三金简直太搞笑了，去冲人家的期货市场，直接被人家一手给送走了。我总觉得事情没这么简单。他是人又不是神，我了解他。公子院对他而言是绝对的软肋，三金他乱了阵脚，失了心智也是有可能的。但愿如此吧。这次如果三金真的失败了，那么我们就能一起联名上书，让三金再也不能参与到官方选拔中来，用绝好换。金总，1号到300号全部爆仓，我们投入的2万亿资金，现在只剩下3亿了。做得好，亏损只是为了迷惑敌人。现在马大国把未来几年的粮食、石油、矿产和黄金类期货库存全部调出来卖了，还提高了那么多无关紧要期货的收购价格，连停止交易的股市也再次打开了大门。我终于能彻底放手一搏了。您那2万亿只是鱼饵。所有人进行最后大反击。三金的恐怖真正展现在了世人面前。让人去给马大国官方通知，从今天起，骆驼国包括周边整个石油区域都不再出口石油给他。陛下这么做是不是不太好啊？毕竟马大国跟我们的经济来往挺密切的，而且咱们还库存了不少麻元。你不说我差点忘了，通知下去，把所有的麻元取出来，随时准备抛售。同样的事情发生在了世界各地，石油、页岩油、粮食、黄金、矿产等鸿蒙会垄断资源，通通给麻大国断掉了。马努斯先生，天要塌了！什么天塌地陷的？冷静点！刚刚骆驼国发来消息说，沙漠地区石油减产严重，要断了咱们的供给。什么？一旦石油被断供，那很可能出现能源危机。我们还有多少库存？之前为了稳定期货市场，库存已经释放的差不多了，现在就只剩下不到450万桶了，撑不了多久的。什么？全部被抢光了？老子没放话，谁让你们卖掉的？怎么了？骆驼国那边不讲武德，直接对全世界发布了这条新闻。现在全马大国人都知道油价要暴涨，把库存的450万桶油全部买光了。主神大人，现在怎么办啊？别慌，基金会那么多成员呢，我们可以找他们买石油。马努斯先生不好了，卖给我们粮食的那几个出口大国集体宣布断供。我们查了一下，这次的断供是由红星粮食集团牵头的，马上给大夏官方发信息，谴责他们这种不顾马大国公民死活的自私行为。不好了，马努斯先生，毛熊国最大天然气供应商宣布要断供了。马努斯先生，全世界最大的几个黄金供应商要断供了，我们很多工业制品是少不了用黄金的啊。马国最大的食用油供应商宣布断供了，我们很可能炒菜吃的油都没了。无数战略资源对麻大国宣布断供的消息，第一时间传遍了整个世界。这让麻大国人民疯狂地涌入超市抢购粮食和生活必需品，俨然一副末世的景象。期货市场的连锁效应很快传入了股市，97%的股民选择恐慌性抛盘，所有外资全部撤资跑路。麻大国的期货市场崩盘了，粮食危机、能源危机齐上阵，这他妈谁扛得住啊？这也太可怕了！三金一个人居然能调动那么多战略资源，可笑我们之前还觉得三金这么操作很幼稚，原来幼稚的人是我们自己啊！基金会的主神们一脸的难以置信。所罗门大人，西蒙派人连着发了10几次求救信号了，想让基金会拨款和资源过去救麻大国。拿什么救？麻大国已经崩盘了，现在拨多少钱进去，也只是填窟窿，绝对拿不回来的那种，更别说有什么利润可言了。那我们怎么办？西蒙一开始就说了，如果出事了，必须咱们负责的。哼，他有听我的话吗？我让他引渡公子院的时候，他不是也耍了心眼吗？是他不守信在先的。另外一边，风红阳与基隆象两人满面春
春风，笑容满满。三金这小子真是干得漂亮啊！是啊，狠狠的给咱大夏国出了一口恶气。照这个情况下去，就算马大国不破产，估计也扛不住被断供，要向三金投降了。两位大人，西蒙马努斯带着马大国高层亲自来大夏了，上峰指明要求二位去接见他们。哼哼，这是来找我们要饭来了。去会会这些乞丐。你们来有什么事吗？我们工作很忙，能给贵方的时间不多，请长话短说。三精联合各个领域的顶级资源断了我们马大国供给，这件事你应该知道吧？这其中也包括你们的红星粮食集团。我要问问大夏是几个意思？难不成是想与我马大国交恶吗？你们大夏这么做，简直就是不给我们马大国半点面子。现在我们马大国国内乱成那样，你们大夏起码要负一半的责任。打住！如果你们来找我们就是为了无理取闹的话，那么现在就可以回去了。你们马大国没有资格在我大夏指手画脚。风先生，贵国难道不怕与我们马大国断交吗？非但如此，我们还将禁止出口垃圾给你们大夏，后果有多严重，你自己想想吧。你们笑什么？不要忘了，我们可是你们最重要的合作国，而且你们诸多工业制品都是需要从我们的垃圾里提炼。如果我们断了你们的垃圾供给，你们的工业将遭受重创。看来咱们得让某些人知道自己有多么的自以为是了。来人，马上去发布一个公告。风老您请讲。从今天开始，大夏将全面禁止进口垃圾，已经签了合约的，继续按合同进口完再截止。至于马大国的垃圾进口合约嘛，直接作废，违约金1分不赔。你们这么做一定会后悔的。我们需要的材料已经完全能自给自足了，不需要你们的垃圾。倒是你们好好想想吧，每年几千万吨的垃圾非但卖不出去了，还得自掏腰包做垃圾处理，这可是很大一笔费用哟。马大国高层被对得哑口无言，脸色涨红。垃圾的事情暂且不提，但是恢复供给这件事，大夏没理由不答应吧？毕竟罪魁祸首是你们大夏人，把它交给我们也是理所应当的。风红阳直接被气笑了。抱歉，做不到。为什么？我方理由合情合理，就算你们不愿意交出3金，总得答应1、2个条件吧？因为贵方的条件不合理，就这么简单。不合理，我们可以往合理的方面谈吗？没必要全拒绝啊。可以，先把公子院放了，其他条件我们可以慢慢谈。风先生，你僭越了。僭越的是你们马大国，公子院是我国合法公民，而且还怀着孕。你们在没有确凿证据的情况下就抓他，完全无视我方的尊严。这么多年马大国与大夏谈判，大夏都是客客气气的，怎么现在的态度说变就变了？这样吧，咱们各退一步，我不再逮捕3金，大夏呢得恢复我们的供给，同时再借一笔钱给我们，帮我们度过危机，这总没问题了吧？嘿嘿，其实这次负责谈判的另有其人。这样吧，马努斯先生，只要你能说服他，那我和小鸡绝对不会有意见。那快请你们这边的负责人出来谈谈吧。诸位马大国的朋友，别来无恙啊！